居住的地方在土石流可能侵袭的危险区域内。什么土石流？警察，别来！演习中模拟青睐村降雨量已达250公里的黄色警戒值，村长依程序必须撤离在土石流潜在危险区域的民众至收容中心。不过还是有民众不愿意离开家园，园警们只好强制驾离以测安全。仁安乡公所在6月6日下午进行土石流防灾演习，希望透过演练将灾害来临时对民众的危害降至最低。借了这一次的这个演练啦，哈，给我们的部落啊，给村民一个宝贵的经验，到了真正灾害来的时候，我们才有一个应变的能力。这次演习还模拟人员被困在沙洲的吊挂作业、通信与电力系统抢修以及道路抢修、人员救护等等。而且演习中还一度降下大雨，更让整个过程宛如实境般的逼真。灾害来临，民众的人身安全需要被重视，但民众关心的生计问题也希望获得解决。道路不通的时候，他们呢要运输的一个蔬菜就没有办法去运输，就造成他们的生计的一个危害，所以部落村民就是我们首先的要项，就是道路发生灾害的时候，道路一定要抢通。我们现在就是全仁爱乡还有我们县府的部分开口企业都已经全部都发包完毕了，所以我们现在如果说有灾害，我们可以在第一时间就直接到现地，直接派我们的机具到现场做抢修的动作。有鉴于近几年的天然灾害每每都造成原乡地区重大的灾情，透过每年一次又一次的演练，希望让地方民众熟悉应变计划。再过不久又将进入台风季节，透过这样的防灾演习，当灾害来临时才能保障民众将可能面临的危险降至最低。记者 NO 南投仁爱采访报道。八八风灾过后快要3年，高雄市桃园区拉弗兰里的达西巴勒吊桥终于确定会在6月底完工。八八风灾之后，高雄市桃园区有3项道路重大工程，其中是梅兰连外道路，还有桃园连外道路，再来就是即将完工的拉布兰道路，是在拉布兰里新建一座达西巴吊桥，承载量5吨，对当地居民来讲是非常方便有效益，对我们非常大的帮助。像现在要采收红肉梨啊，采收芒果、农作物，还有艾子哈，都非常方便。像以往没有桥都没有办法运出来。这座达西巴吊桥完工后，有助于农产品的运销。不过市府更希望透过吊桥的新建，可以增加当地的观光价值。我们希望说政府造价1亿多的经费在这个地方，不是只有拿来当成农地农产运销的部分，我们也可以配合这个所谓的南横公路通车之后的一些带来游客，他们更多的一个所谓的那个旅游景点。达西巴吊桥在去年6月动土新建，预计今年6月底完工，7月初举行通车，解决急迫的农产运销及增进观光。记者牟定高雄桃园采访报道。